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啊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这个工地上来，有一个集装箱的空调好像要移，但是现在人还没来，我们稍等一会儿啊。今天还是依旧啊，我们这个瘸哥也来干活了啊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啊，在地上摩擦啊，你就使劲的摩擦。按赵老师的那句话就是没事你走两步啊，走着走着就走成胡师傅这样了，一跛一跛的。左搞右搞，整了半天这个瘸哥带路带错了，哎，这一台空调有点意思啊。但之前上一台空调这个集装箱失火，空调烧掉了，然后这个赔了他们一台新的，哎，不错不错不错，马上把它拆掉它，但是没有电，我操！怪这个集装箱是着过火，哎，太危险，没有电，赔了一台新科啊，新倒是蛮新的，不知道多大的。这个没有电啊，收伏收不起来了，就关起来，然后管子里的放掉啊，啊，放掉，只能放掉了。我怀疑之前是这个地方可能是漏电还是什么情况，蛮危险。你这个失火严重吗？那会儿严重啊？昨天用一个白漆滚一样嘛，哦，没滚，里面黑的，太黑。是全烧糊的了吗？我看。马上我们也给我们的小宝马过去冲一下子啊！来试，哎呦呦，我抽的挺干净，挺干净的。我刚才以为跟尿尿一样，这把是泄洪。我们今天也来感受一下这个自动洗车啊，这个工地自动洗车，水压好，还蛮猛的。喂，这个洗的过瘾哦，使点劲儿啊！呜，这个工地看来比较正规哦，啊，是个大工地啊，去那么多工地也没遇到洗车的。研究来研究去，瘸哥又把我带回来了。马上我们来定底板。很多人你们讲这个集装箱怎么定底板啊？马上定一下子，你们也知道了。马上我们开始定挂板，像这种铁皮房，我们定挂板怎么定呢？当当当当啊！这个螺丝知道吧？用这个自攻螺丝就能支进去。一般这个要黑螺丝啊，你黑的。这个甭管你是工地还是家庭啊，这个水平尺该用的还是要用，毕竟这个以这个水平为主。哎，看这个好定呢，啊，哎，一下子就进去喽。好 ，OK 啊，再来定牢一点，别人家睡觉睡得好好的，正梦见嫦娥仙子，嘟一下子掉下来，哪能嫦娥没了？小哥马上要闪亮登场。哎呦，不是，小 case， 哎呦，我的个乖，慢点啊！慢点，别着急啊，小心漏滑啊！呀，小哥干什么在那边？唱山歌。我的乖，你看，他坐在那边，喂，能舒服1秒是1秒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哦，这都是空调界里边的精髓，你要学会哦。这90后的思想真好，值得我们这个80后学习啊！哎，能坐着绝对不站着啊，能躺着绝对不坐着，知道吧？当时看这台空调，小哥这个地方啊全是泥，哎呦，小哥这个家境条件很一般啊。然后用轮胎啊，用轮胎垫的，因为他这个地方找木头也找不到，找砖头也找不到。马上我们来开始排空啊。我们2个管子用手拧上去了，拧完以后先把这个细的给它紧紧。哎，好嘞。然后把这个细的阀门开一点，粗的就会有气出来，排个5到10秒钟，把它紧紧。OK。好嘞，紧紧的把2个阀门全部都开到底。
那制冷剂循环就欧拉 K， 一台空调就搞定啊！虽然这个环境有点恶劣。这台空调装好喽，回家没有电，但这个集装箱没有电，下次氟利安再来充了。一台空调就这样完美的结束啊！这个跟一个牙疼，一个腿瘸，今天仍然干了好几个活，我们非常的尽职啊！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